记者谢介玉南投报道，有些老一辈的人认为左撇子是异类，或担心孩子与其他人不同会被排挤，或是不合群，会影响学习等想法，因此会强迫孩子或是孙子改用右手。不过，医师和治疗师表示，惯用左手或右手是感觉统合及神经发展的问题，与个性好坏合不合群无关。卫福部南投医院最近就收治一名4岁女童小静，化名，因她不论是吃饭、写字、绘画或拿东西等，都是以左手为主，即俗称的左撇子。虽然她的妈妈可以接受，但阿嬷在传统观念作祟下，认为左撇子即代表不合群、孤僻，深恐日后就学遭同侪排斥。因此不断纠正他，不但祖孙感情变差，连带小静也出现类似自闭的症状，因此妈妈带他来就医。小静的妈妈表示，小静原本是个活泼口条清楚的小孩，但是在阿嬷紧迫盯人要求他改用右手做事的习惯后，整个人变得十分情绪化，不但吃饭、刷牙等做一些小事都容易发脾气，甚至变得不爱说话，有时还会出现结结巴巴情况，令他很担忧。南投医院治疗师洪丽珍说，儿童惯用手的发展历程，6个月前的婴儿没有明确的惯用手，大多会使用靠近物体的那只手来进行抓取。在2岁以前，孩子会渐渐出现偏好使用的手，但惯用手要到2岁之后才会建立，非惯用手则成为协助的角色。两手慢慢发展成有效的合作模式，但要一直到7岁，惯用手才会非常稳固的被建立。洪丽珍表示，从感觉统合及神经发展学角度而言，小朋友惯用左手或右手是大脑的分化形成的，建议家长、阿公和阿嬷等长辈应该顺其自然，不要刻意改变，以免造成大脑出现区域失衡的负面效应。南投医院院长洪鸿昌表示，临床个案中，有些左撇子的孩子，一旦被强迫改成右撇子，便可能出现语言能力迟缓或结巴，情绪控制变差，以及活动时，因为左右手混淆而无法协调等状况发生。幸好经治疗师等相关人员解说及协助后，小静的状况好转。阿嬷也不再坚持孙女一定要用右手。